我一直都在啊，这不对的。追得上。子洛，来了，感觉我长高了啊。啊。能不能让他近距离？我一个妹妹。比我300岁。我马上不是。我就说对，把人拉近距离。看起来好厉害，准确的说，是准确的。子洛，我先送你去个点啊。那我们一起见，我明天走了。好，这可以再洗，这不是这个，这个。无敌解析，看起来没有什么选择手法。啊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不是你看，他就一直放。一直在塔台上看飞，在给你加油呢。刚刚我看到了，飞得很棒。我决定了，我要继续飞。华夏有个传统，完成单飞后有个显山的仪式，象征着以后可以独立飞行。他本来不是要给那个谁剪？也抱歉了。他爸爸没来呀，刚刚。独立的，这是每一个做爸爸都希望看到。不知道。确实，我摸一下。来。你还给他写一些鼓励的话。也没人看，他一人贴一个信，好了。你有在录吗？没人看。为什么减3呢？换制服了。嗯。别让我在那边做事啊！好了，快回去把，快回去抱他回来，快点。赶快过来洗菜、洗碗，好不好？哎呀，还没洗奶瓶呢，哦，是不是？哦，外婆要洗奶瓶，好不好？哎，好，哎，好。你说我们奶瓶都还没洗嘞，哦，是不是？哦哟，要洗奶瓶啊！哦，我们死弄要洗，干嘛呀？哦，哎，还有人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啊。反正我想要是他那枪别说嘴啊，放心吧，不会说的。是的，我们要有人在。小的时候吧，别人小孩全出去玩了，就他是不是啊？检查自己的作业，连标点符号都不放，可认真。哦。小马，我什么时候能送你开的飞机啊？哎呀。哎呀。哦。哦对了，我这次来是生活学分类的，我想看外婆洗碗，是不是？好啊，真有志向。好啊好，这样以后我们生活就有口福了。不要看我发呆。哦。看我干嘛？